客家。阿姨啊，你有没有看到那个有关追女孩子的书啊？唔做嘛，按几部千万的书呢？是啊，那个客家嘅西洋妹啊，好像很难追哦。样来讲？那他好像都不太理我哎。唔会呀。啊，不是啊，上次啊，我约一个客家嘅西洋妹啊，我们出来坐了2个钟头哦，大家都不晓得要聊什么哎，她也都不讲话。跟你来讲下啊？啊，你不知道要聊什么啊？跟落影来书店买落寻个客家的书啊！来老唔讲哦，年菜伢儿从啊，这都书店熟识的哟。真的？哎，我两三天看书讲啊，两三就当有默契呢。会不会就变到伢儿从来呢？嘿哦，哦，哎，阿姨啊，那你赶快带我去找客家的书啊！哦，对那边，那边啊，哎，走。在哪里啊，阿姨啊？哦，对呀，就一本书。啊，就这一本啊？就一本书，真有伢儿从的你啊？哦，真的哦。对呀。哦，你看，也又有客家美食。客家美食，客家米色啊。对呀。哎，对耶，我可以带他去吃好吃的东西，也不错哎。你看，也有还有客家山歌。客家山歌，客家山歌啊。哎，还可以跟他唱情歌，有男有女。哎，我们感情会升华哦。你看，也有还有一撩的地方，你看。撩的地方。带几去撩啊？游玩的地方哦。撩你就可以翕相哦。翕相照相。对呀。对，所以我带他去游玩的地方翕相，然后我们可以留下美好的回忆他就被我虏获他的心了。我说啊，能认真看一本书。要认真看这本书啊。没有问题啦。阿姨啊，姨丈还真厉害哟所以啊。唔好客家话，你就叫唔读客家嘅西洋妹啦，这是一定要的哦。嘿，那我们就买这本书吧。好啊，好，走。翕相，客家山歌，撩，客家美食。认真看一本书，用个礼貌把茶